但是我觉得这个，这个状态或许就能呈现刚刚逆光这首歌。其实我真的想要好好唱好这首歌，但是上一次我唱第一次唱这首歌的时候，我在台上大哭，所以就唱乱七八糟。然后今天又感冒，又是唱乱七八糟，所以唱逆光注定我就是得逆着光。所以我相信有很多时刻，我们或许都在光里面，只是我们不知道，我们一直背对着光，以为自己在黑暗里面，但是回头看看，其实有很多身边的朋友，或者身边有很多爱的力量，其实像光一样照耀着你。不要去害怕那些光，去迎向它。那其实唱逆光的时候，我常常想到，对不起，常常想到十年前有一次，有一度我非常想要放弃唱歌。那个时候我在黑暗里面找到了一束光，那是我去北京的时候看了琪姐的演唱会，然后当他在唱一首歌之前，他讲了一番话鼓励了我，让我可以继续生存到现在。所以琪姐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所以让我可以唱歌到现在，然后有还有你们这一天，我很感谢他，然后我很感谢你们每一个人。